来个海鲜串串，家人们啊，这是生蚝，哎呀我去，来大个来一个，好，那个老香了，哎呀好吃吧？香，再香点。哎呀妈，慢点吸溜，哎呀，别呛到了，哎呦咕嘟咕嘟的。其实我最应该吃点生蚝。哎呀妈，吃个鲍鱼，再来一个。来个海参。哎呀，太香了。太香了。哎呀，嘎嘎好吃这串串，老铁，海鲜串串。好，来川妈来一个。哎呦我，你还来个生蚝啊？哎呀妈呀！哎呀妈，这老大多肥呀这生蚝。哎，哎，真鲜亮。对呀。哎，我去，再来一个。妈再来一个生蚝啊！这好吃。还有鲍鱼、海参呢。哎，我就喜欢吃这个的。哎。哎呀，我去，这个真香！哎呀，我去，给你来一个，好来，来，给你一个。这玩意儿是好东西啊！哎妈的，你们这生蚝一个不给我留啊！哎呀，我去！还有没？哎呀！哎呦我去！再来哥哥，妈妈来个鲍鱼，叫海参吧。来鲍鱼！哎呀我去！来我。哎呀！哎呦我去！真新鲜那个。好，来，接着我来一个。哎呀妈，我来个鲍鱼，老姐。老板，这鲍鱼真香。来手海参。哦，太香了！哎呦，我吃这个。来，给你个。我一个。哎呦。老妈，我是真香呀。这海参给解留的吧？